这是海洋史上最为残酷的大屠杀，数以万计的海鸟如炮弹般从空中俯冲而下。这也是一场有组织、有预谋的集体猎杀行动。海陆空三方猎食者进出，联手上演了全球最为壮观的自然奇观。在西伯利亚的生态宝岛屿上，每年的5至6月份，各种海鸟、海鱼、鲸鱼等动物都会不约而同地汇聚于此。海鸥是第一批抵达的，它们早早集结海边，伺机而动。在山脊的另一头，近100万只海雀同样蓄势待发，就连成群的憨金鸟也从遥远的欧洲和非洲赶来，加入了等待的队伍。与此同时，在不远处的海平面上，数万只海豚正破浪而来，向岛屿挺进，更有数千头海狮紧随其后，结队而来。在海洋深处，金枪鱼急速游弋，同样直指岛屿。海洋里无数的座头鲸也在聚集，经过3200公里的迁徙，他们是最后一批抵达的宾客。随着这一海洋巨头的到来，宣告了这场年度盛会的参与者已全部集结完毕。他们不远万里来此的原因，其实就隐藏在海浪下的海带之中。那是数十亿条银色的小型毛鳞鱼，每条雌鱼身上都携带着近2万颗鱼卵。和海龟一样，毛鳞鱼必须在海边沙地上产卵，这几乎是一种自杀式的繁殖方式。它们产卵的途中用过5关斩6将来形容也不为过。随着大量的毛鳞鱼汹涌而出，长途奔袭的座头鲸来不及休息，便吹响了进攻的号角。一场针对毛鳞鱼的屠杀就此拉开序幕。座头鲸迫不及待地发动了第一次进攻。游到这里的时候，它们已经数月没进食了，早已饥饿难当。座头鲸一口下去就吞掉了数千条毛鳞鱼，这对数十亿计的鱼群来说无伤大雅。但毛鳞鱼赶来这里，绝不只是甘当座头鲸的盘中餐。面对庞大的座头鲸，它们唯一的办法就是逃跑。可刚出狼窝又入虎口，毛鳞鱼很快就遭到了数千只海狮的围捕。要想成功产卵，唯有抱团取卵。只见所有毛鳞鱼迅速形成一个巨大的球体，牢牢地把雌鱼保护在最中央，而鱼群外层全部是雄性毛鳞鱼，这样即便遭到了攻击，被吃掉的基本也都只是雄鱼而已。整个鱼群如同铜墙铁壁一样坚不可摧。突然，一帮不讲武德的金枪鱼趁虚而入，试图打乱毛鳞鱼群的步伐。但金枪鱼显然低估了底层劳动人民的智慧，即便鱼团被冲破，毛鳞鱼也能在0.001秒内恢复。还没有等对手反应过来，毛鳞鱼再次牢牢地把雌鱼保护了起来。誓死保护雌鱼的安全，这是雄鱼什么时候都不变的信仰，哪怕牺牲自己的性命也在所不辞。海狮和金枪鱼见毛鳞鱼并没有被自己打乱节奏，没脸没皮的他们竟喊来了其他门派共同围剿鱼群。现在海狮、海豚、鲨鱼、金枪鱼轮番登场，这些曾经的天敌在毛鳞鱼面前结成同盟。弱小的毛鳞鱼们即使用尽全力抱团避让，也挡不住四面八方的联合攻击。经此一役，鱼团损失惨重，上百万条毛鳞鱼葬身腹中。然而，这样的冒险并没有结束。随着毛鳞鱼群逐渐被赶到浅海，早已饥饿难耐的空中猎食者开始紧急升空，不给毛鳞鱼任何喘息的机会。成千上万只海鸟对着水下的毛鳞鱼就发起了俯冲，每一只下去的海鸟都会叼起一条毛鳞鱼，而数以万计的海鸟几轮下来，又将有10几万的毛鳞鱼成为腹中食。幸存下来的毛鳞鱼纷纷冲向海岸，而此时早早集结岸边的海鸥正翘首以盼着送上门的食物。毛鳞鱼为了孩子能平安出生，已经做好了牺牲自己的准备。它们一波接一波地冲向沙滩。打头阵的依然是雄性毛鳞鱼。在海鸥忙着吃雄鱼的间隙，
雌鱼就赶紧趁着这中间10几秒的空隙，迅速产下鱼卵。幸运的话，下一个浪头会把它们再次带回大海。雌鱼产下鱼卵，雄鱼争先恐后地贴近它要抢在被海鸥吞下的几秒前为鱼卵受精。虽然雌鱼大多数都能回到海中再次产卵，但几乎所有的雄鱼都会死去。受精卵紧紧粘附在沙粒上，晶莹剔透，泛着宝石般的光泽。2周后，幼鱼便会孵化，并在海浪的冲刷下进入海中。海浪把它们的父母送上浅滩，现在又来把它们接回大海。